然后有半数。哪里？胡子的地方。对，胡子比较长。什么感觉？啊，感觉什么？这里有痛，带痛的。带痛，刺刺的吗？对，基本上是刺刺的，有一些地方比较痛一点。也许我的毛比较长，毛比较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土耳其女生凯杰。我们今天是来摄影夜市，不过比较早来是因为有原因。大家都看到后面吗？我今天是第一次来体验台湾的旺面，蛮明呢。对，我其实我还蛮担心。很有名的这个文林路的碗面一条街。对，它比较特别，它是路边，都是阿姨们来做。会觉得很紧张。之前一些外国人的 YouTuber 啊，就有去体验这个碗面，有，大家都觉得很痛。我看到有几个影片，对，我是稍微要研究一下，我想说，我的妈呀，这么痛吗？应该男生做比较会痛啦，因为看到他们以后就是用肤质。好，不过就外面稍微比较吵一点，老实讲，好，但是因为我们想要体验传统的，就是这种老手艺、老师傅。老师傅确实老师傅，我看到，好紧张。好了，去体验一下，好不好 ？OK， 走 ，Go。OK。有可爱吗？有，很漂亮啊。哎。这个放给他，对，有点懂，可以听得懂，他也听不懂，那也好难学。不会啦。先把脸上的脏东西先清洁掉。对。他有画眉毛。哎，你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香味。擦这个会不会比较不痛？不是，擦这个要毛毛的比较不痛。啊，明显，对，人家明显，人家比较不会有油的。可能这样那个摩擦力了。对呀、啊。夹这个会痛蚂蚁。一点点毛比较长的地方。一点点，还好。还好。你要来试一下。啊？你来啊！我不敢，我不敢。这是一般的线吗？是一点棉线。哦，棉线。对，你假如说，对，穿秋衣服的线来讲，它那个对会滑滑。什么感觉？啊，感觉怎么？这里有痛，带痛的。带动，刺刺的吗？对，基本上是刺刺的，有一些地方比较痛一点。也许我的毛比较长，毛比较长。哦，你毛比较长。比较长的地方，因为它额头了，已经额头了，太靠近了，那也会蛮处理。那边比较痛，对，那边比较痛，额头会比较痛，然后有半数。哪里？胡子的地方。对，胡子比较长。那个外国人的毛比较长。你太夸张了。好像有一点红哦。有。有稍微，稍微。漂亮、啊。不会啊，它算没有过。哎、啊，你知道我们那边也是有这种做法。土耳其也有。对，土耳其也是有。对啊。我们是土耳其。啊，土耳其人呢、啊？很多女生还是比较喜欢用蜜蜡，但蜜蜡那个现在比较快速，但是对啊，但是那个是很痛啊，但是有的、啊、有的还是不喜欢，因为不行，听说蜜蜡会有养分，就会毛就长出来比较多，所以像我妈妈做的时候，她也是做这种。不，你是因为手脚真的好快，我们那边是一根绑在嘴巴里面，哎、欸。对啊，以前那个有啊，用嘴巴。哦，啊，放在嘴巴是比较好用，是不是？没有了，差不多了。差不多。现在都大部分都改良都对了。传统方面是有限的。哦，现在阿姨你在拔毛，拔长的毛，对不对？我感觉很痛哦。还好，这样拔。对。不会是跟夹在一起。哦，这个我一定不敢弄，这个。你看我这个肉哦，这样，我吃我不然那个，吃我吐血肉嘛。对。而且感觉会刺刺，我手马上把它抽下去。哦。哎，用线我没有办法，没有手在。哈哈。你看这样是不是好看？哦，两边比较均衡，或者是看别人。比较好像这边的毛会比较稍微干净一点。阿姨，你现在用红色的是不一样吗？对呀、啊，啊这个，嘿，我把它分粗的跟细的。哦，粗的跟细的。啊，那这个结束就不会痛。对，这个比较没有感觉。不是，它以前刚才那股比较粗。哦，粗的先拔。粗的先拔掉了，
现在28岁才拔，所以他现在没有就没有什么感觉说。土耳其的那个做法好像也差不多嘛，今天嘛，不好像做法不太一样，没有弄粉啊。做一做就，对，我们那边没有弄粉，对，它是用腰线在做，然后先弄。而且有时候他做的没有很干净，对，因为回去发现，哎，还是有很多毛啊。哎，你们那边白是多少钱？那是20块土耳其，差不多。哦，30块了，那物价便宜了。台湾女生的毛比较多，买有女生的毛，美国小姐，对，哦，美国小姐，美国小姐，美国小姐哦，她每个毛真的变直了嘛，真的脸上的毛我还可以拔起来，用这个拔脚毛，对吧？又拔脚毛，还用这个拔脚，好痛！哎，还有人是拔腋毛，有啊，好可怕，这个痛死。习惯就好。男生也有拔腋毛。哦，真的。耶，这不错啊。真的。好可怕。我那天有一个男生，他是长的，他拔腋毛太多。他腋毛太多。你要跟他加钱呢，太多了。他自己多拿了300。啊，是啊。对啊。觉得不好意思，太多。阿姨做这个眼力很吃眼力的。对啊，阿姨家眼睛不好，没有办法。对啊。你看我这样一根根八角，我给你讲。对。这样夹的话，假如说眼力不好，他不敢用这样粉夹，用线，他线直接不痛。对。那阿姨技术很好，就不太会痛。不痛，我觉得还蛮快的。这个是收尾的哈。啊、丝瓜水，最后涂一点丝瓜水来消炎。哎、欸，还不错、啊，很清爽。很清爽。对、啊，清爽。然后还有，再有少了一个重量。弟弟要来啊！啊，弟弟要来哦。哈哈。阿美专业美容。士林的文林路上哈、哦，这个碗面一条街，阿美专业美容。啊、对，很推荐哦。在这边29，真的好厉害。哇，老师傅，老师傅，有看影片的观众哈、哦，要来可以先预约。对，哎、欸，有干净好多、哦，这边跟这边这边，哎、欸，真的，我几乎都没在碰这边，我怕那个不会弄。反正你只要在一起了，真的，阿姨，谢谢，阿姨嘴巴好甜哦，心动了，哎、欸，真的，哈哈哈，完全合。阿姨，谢谢你哦，谢谢感谢你，谢谢谢谢，不用谢谢你哦，啊谢谢谢谢，谢谢谢谢，好了，啊谢谢谢谢，拜拜拜拜拜拜，刚做完了哈，那什么感觉？其实老实讲，我觉得没有那么很痛，就那个没到那么痛，对，没有没有，我觉得像脸上是没有痛，对，我的刚刚那个这边胡子的地方，胡子跟还有这两块是有痛的感觉，然后因为它。阿姨又做久了之后，就变得有点那一块就麻掉了，哦，就麻麻的，也没有什么感觉，好像有刺刺一点点那种。对, 對, 對。因为有时候我们要去找这件事，我会有一点刺刺的感觉。对, 對, 對。按那一种感觉，它我觉得好凉爽哦、喔。很凉爽。对啊，好舒服，而且真的是做得很好哎、欸。做得很好。很细心，都会很干净哦，而且眉毛都会有修。那大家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差别？我看一下，有没有比较平的感觉？嗯，这边。什么？太近了啦，害羞。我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人家在害羞。下次要不要来体验拔那个腋毛？腋毛暂时先不要好了。如果有订阅有破10000的话，你在说呀？很痛。好啦，那反正体验到这边啦、啊、那我们很久没有逛士林夜市。对，我已经觉得很饿，因为好几年没有来了。好几年没有来，已经觉得哦，已经到了士林夜市，肚子突然就觉得很饿，啊、我想要去吃东西。好，我们去吃东西，拜拜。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。你有发现其他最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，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